奶奶他们在我空调房这里，干嘛？你跟姐姐在这里干嘛？是在玩手机。玩手机？两个人看一个手机吗？啊。不看了，妹妹，你要睡觉了哦。你都不给我看。12点了，睡觉了。何小爷，出来，妈妈带你去刷牙。妹妹，你刷牙了没有？刷啦。奶奶呢？刷啦。上去睡觉了，奶奶，不要趴在这里睡了。哎，奶奶。上去睡觉了，不用看了。两个小孩自己在床上玩都不用看的。哦。哎呀，睡觉了。到上面开空调啊，装了空调又不开。这不是也要不热上面？上面又不热，开了奶奶开了空调了，又跑来我这里打瞌睡了，妹妹。我叫姐姐出来去刷牙先。你刷了是不是？那你上去睡啊。你要暂停，快点。叫奶奶开空调给你，这里又不关窗，开空调有啥用？开空调要关窗的。英英啊，起来吧。